面粉别蒸馒头煮面条了，今天分享您一个好吃的做法，全程手不沾面，只需筷子搅一搅，出锅暄软香甜。做法还特别简单，首先准备300克面粉，2个土鸡下的鸭蛋，30克白糖，3克老味发面王，它是老面发面的味道，面发大了也没有酸味。现在9块9给发50包，平时发面总是失败的，可以试一试。再倒入300克温水，搅拌成无颗粒的面糊，盖盖子醒发40分钟。醒好的面全是蜂窝眼，放少许葡萄干搅拌排气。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却是最大的支持。昨天真是太惨了，今天您就点一个吧，辛苦您了。把面糊倒入刷了油的模具里，用铲子把表面整理平整。温水锅2次醒发15分钟，水开大火蒸30分钟，焖2分钟。这样做的发糕全家都爱吃，喜欢你也赶快去做吧。